好，我是 Leo， 今天要来开箱一个我想买很久，最近终于下手的东西，它就是这个 Tomica 的无线麦克风，它是一对二的，那这个其实已经出很久了啦，主要是因为我没有钱买到最高阶大家常用的，所以我就往低阶的找，那。先来开箱，之后会去做评测。开箱，这就是盒子表面，超级欧系列的，上面写着 Comica，那就打开喽。里面是三台机子，这两台呢是子机，这台是母机。简单来说，子机就是麦克风，母机就是发射器。对，那再看看里面说明书，两盒出来。那我们现在看盒子，这是 mini 麦，这个是防风套 mini 麦，这是 mini 麦的固定夹，里面呢还有一颗 mini 麦。这一盒就这样，这个呢是桌针，打开，这是麦克风接相机的线，橘色这一条呢是接 Sony 相机，灰色这一条呢。是接手机，还有一条黑色的这一条是，好，那我跟你控的相机，这条呢是手机转接线。再来，充电器，最后最重要就是我们的机器啦。那我们来介绍机子好了，这是母机，来看一下它的外观。这里呢是充电孔，底部没东西，上面呢。是监听孔跟 output，就是接到相机的地方。再画边，第一个是 reset，再来是开关，或者是菜单，再来就是 A 跟 B 的调音频。后面是个小夹子，再换子机，子机呢？上面这个是收音的麦克风，还有一个防风套，这是可以插领夹麦的地方，这是领夹麦它固定的地方，让领夹麦不会那么容易脱落。在这边一样是充电孔，然后是一个 reset 的地方，这边的按钮呢，上面是电源，下面是连接频道。后面是一个夹子，那防风套呢？就像这样，这里呢是一个细胶孔，只要把它套到这里麦克风的地方，这样轻轻的套进去，就不会掉了。那再
来测试你家麦。你家麦呢，后面会有这里，这个，就是像这样。卡进去。接下来你怎么拔都不会掉了。除非是压的这根才拔出来，是安全机制。那我们接下来就出去实测吧， Go Go。 对了，忘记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现在在用的这个麦啊，它是Boya的哑麦，那又还有一条线很麻烦，所以我通常出去就是拿手机直接拍，直接收音。大家所看到的影片，通常都是手机收音，或者是在编辑的时候，我用这个麦克风后置收音的，所以我才会想说换成 Komica 的无线麦克风，也不是指定这一排啊，就是看到这台感觉还不错，就买来用用看。那我们正要去评测了， Go Go！ 今天要来实测了，现在所在的地方是操场，这边是球场，这是今天用的麦，那等一下会换成这个 Komica 的无线麦克风。在开始评测之前，要先欢迎一下我们今天的来宾。哎，嗨嗨嗨嗨，大家好！好，大家好，我是东北文字啊，可以看一下我的频道的，应该会放在这边。那今天会评测他的无线麦克风利卡，然后我今天评测 Komica， 我们会做一个对比。那我们现在就换成无线麦再评测吧。就是今天要评测的麦克风，那等一下会评测它的可实际可连接的距离。那我们会有两种测试方法，一种是面对相机往后走，另一种是背对着相机往后走，我们就会借此来测试看看它的到底可连线的距离是多远。这一组呢，就是我们今天的另一个评测的对象是利卡的无线麦克风，然后这边是 Komica 的无线麦克风，两组的无线麦克风官方标称可连线距离都是50公尺，那我们会来测试看看到底是不是跟官方所称的一样。我们会走后面这一条道路开始吧。其实我们昨天在天色比较晚拍的原因是因为
下午。剩下10公尺，好的，我们回到相机前面了。虽然不知道刚刚的是声音到哪里就断掉了，但就是先测测看，我们回去会再检查画面，然后检查声音。接下来要做刚刚说的第二种，背对着相机走。那我们等一下会就是像这样夹着，然后用手机去录它的讯号，给大家确认一下现在的讯号都是有的，有在跳。那我们等一下就开始往后走，那我们就出发咯。距离一样是走到刚刚的位置，现在讯号已经减弱了。现在50公尺的，距离是20公尺，现在应该是。相机这边也成功连线了，那我们今天两个测试方法都结束了。孔明卡的测试影片会在我这边，那利卡的测试影片会在东北蚊子这里，大家要记得去看哦。好，那就今天的评测影片就到这里了。第一次拍评测影片，其实说实在的不知道拍什么，那就是。大家有什么意见可以去 IG 私讯给我，如果留言区不能留言的话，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咯，拜拜。